Hello，欢迎学习爬虫课程。那么上节课的话，我们是跟大家讲解了下几个小案例啊。好，那么这节课我们再跟大家去讲解一下这个正则表达式当中剩余的几个这样的语法，好吧？其中的话就是以这个 dollar for 不是 dollar for 是这个托字符以及这个什么 dollar for 还有这个书信啊，然后还有这个 than 模式以这个非 than 模式啊。那么讲完这些语法以后啊，我们的这个正则表达式它本身的那个语法，我们就讲到这个地方啊。下节课再跟大家讲的话，就是会去讲我们 Python 当中我们 Python 当中那个操作正则表达式的一些这样的函数啊，包括 match、slash、find、sub 等一些这样的函数，好吧？然后的话，我们这几个先来回到我们的重点啊，来讲一下这个啊。第一个的话就是这个拖字号啊，拖字号啊。那么这个拖字号它是用来干嘛的呢？它是有两个用处啊。第一个用处的话，就是表示要以什么什么开始啊。好，那么第二个的话，其实之前我们跟大家讲过，对吧？就是如果是放在这个周括号当中，它代表的是那个取法操作，对吧？之前这个我们已经讲过啊。好，那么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啊。好，来打开一下我们的这个 Python 然后的话，这个地方我们来写啊。这地方我是写了这个拖字，对吧？它说让我们来看是这个以什么时候开始啊。比如说，我们把这个东西来把它给复制一下，口令加 C 口令加 V，这地方来取消一下这个注释啊。然后这地方给一个 hello 给个 hello。那么我在这个地方，我这地方，如果我要告诉他，你必须要什么呢？你必须要以这个 S 开头，你才能够匹配得到啊。那么的话，我们就可以写个 dollar 写个这个东西啊。如果不是的话，它就匹配失败，好吧？那么我们走一下，这样的话是匹配成功的，对不对？那么如果这个地方给个 A 如果这个地方给个 A，就是说你必须要以这个 A 开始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就找不到，明白是吧？command 加了一下这样的话就找不到，对吧？好，这个地方的话有个小问题要跟大家说一下哈，什么问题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match 这个函数它本身的话就是从这个字符串当中根据这个规则去这个字符串当中开始这个位置去找，如果开始这个位置不匹配的话，它就马上认为没有匹配得到，对不对？所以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就相当于是你这个地方不使用这个拖字号的话，其实也可以达到同样的效果，对吧？就是这个 match 这个函数它会将你的这个你的这个规则放到它的第一个字符当中开始去匹配，明白是吧？如果第一个字符就没有匹配到的话它就会直接认为没有匹配失败是这样的啊。所以的话，我们如果你使用这个 match 函数就是这个拖字号用不用其实都无所谓都是无所谓啊。那么我们现在就换另外一个函数，就是 search 函数search 函数的话，它就可以在什么呢？它就可以在整个字符串当中去寻找这个规则，这个里面的这个规则啊。那么你这个里面的这个规则的话是，比如说这个地方是 O 这个地方是 O， 它就在整个字符串当中去找有没有一个字符叫做 O 的。那么的话，这个地方有的话，它就找得到它就找得到这样的话也是可以的。我们来走一下这样的话就可以找到这个 O， 对吧？但是如果我这地方给它加了一个拖字号给它加了个拖字号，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你在查找这个字符串，你在使用我这个规则去这个字符串当中查找数据的时候，查找字符的时候，你就必须要以 O 开始必须要以 O 开始，否则的话就找不到那么我们这边保存一下，走一下这样的话是不是就报错了？对了，就报错了那么如果你这边给它加 H 给它加个换个 H 那么这样的话就可以找得到了，对不对？这样的话就可以找得到了就是这个拖字号的话就是在当然除了那个 match， 在其他那些里面的话，它就可以代表以什么什么开始，好吧？这个拖字号这个东西，我不知道大家之前有没有学过那个 Django Django 那个做开发做网站开发的Django 这个里面的话，它的那个 UL 匹配的那个规则的话，就是大量的使用的这个什么呢？拖字号，就是以什么什么开始这个东西，好吧？好，那么是这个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讲一下下面一个下面一个这个拖字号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代表取法的操作，如果在周括号当中，对吧？这个其实我们之前已经用过了之前已经用过了来看一下这个对吧这个地方已经用过了就是如果在周括号当中放在这个位置那么就意味着是进行取法意味着进行取法，好吧？这个也是跟大家演示过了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讲一下下面一个下面一个的话是那个1919是这个什么呢？ dollar for dollar for 代表的是什么呢？表示以什么什么结尾以什么什么结尾好，那么我们这地方来走一下我就以这个例子为例吧，就是我这个备课的这个例子现在我要的需求是什么呢？你必须要给我匹配出那个以163.com 结尾的，就是这个网易邮箱结尾的这个邮箱，好吧？那么我们来写一下好，比如说我这地方是写个叉叉叉
add 163.com 对吧？好，那么这次的话，我们前面这次东西啊，我们要匹配它是以这个163.com 结尾的。那么我们前面这些东西的话都是无所谓的，对不对？只要你后面这个东西是 add 163.com 就可以了，对不对？那么这次的话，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告诉这个用这个政在写这个政策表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给它指定啊，你必须要以这个 add 163结尾的，我才把这个匹配出来，否则的话我就不进行匹配，对不对？好，那么这个我们改成 match 吧，match 啊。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就首先先去写什么呢？先去写前面的哈，前面这些东西的话，它是可以那个小写的英文字符，以及大写的英文字符，以及那个下划线，以及那个数字，对不对？那么的话，我们应该使用哪个？是不是写反斜杠小写的 W 啊？然后的话，它有可能有多一个或是多个，对吧？那我们就给个加号啊。好，那么下面这些东西的话，是不是就是固定的吧？对不对？就是 at 163，你看不呢？啊，那么接下来可能在 C 复制方拿到这个地方来啊。然后的话，如果你这个地方不以这个什么呢？不加个以这个 dollar 发的话，那么以后别人有可能在这个地方写个这样的。它这个邮箱也是会被匹配得到的，明白是吧？我保存一下，哎，这样的话，它也是可以把这个东西把它给匹配出来，但是它并不是一个什么呢？它并不是一个正常的一个这样的邮箱，对吧？所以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就给它规定哈，你这个结尾这个地方啊，结尾的这个东西的话，结尾这个地方的话，这几个东西啊，你不能是乱七八糟的字符，你必须是要这个什么呢？add 163，你看不这个东西结尾啊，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后面给它加个 dollar 发啊，给它加个 dollar 发啊，给它加个 dollar 发，如果你在这个后面再给它一个乱七八糟的东西的话，这时候你再运行一下啊，它就会报错的，就匹配不到，对不对？那么你只有把这个东西把它给删掉啊，然后的话再来走一下啊，这样的话才可以匹配得到，明白是吧？哎，这个以什么的结尾的话，它就可以将什么呢？将你这个非政策表达式的这些特殊字符啊，这些的话是正常的字符，对不对？它会将什么呢？将这些正常的字符来作为一个整的一段，来作为它的那个结尾的条件，好吧？哎，作为那个结尾的条件啊。而这个什么呢？反斜杠 W 这个东西的话，反斜杠 W 加这个东西是我们政策表达式当中的一些这样的特殊字符。他就将这些特殊字符啊，没有归到这个必须要结尾的这个里面来啊，那么这个结尾的话，他就说必须要规定你这些非政策表达式的这些字符要满足条件啊。好，那么这个是表示以什么什么结尾啊，非常简单啊，非常简单啊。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一个哈，下面一个的话是竖斜杠啊，这个竖斜杠的话，其实我们之前也跟大家讲过，对吧？就是我们在讲那个匹配 URL 的时候，是不是讲过啊？匹配 URL 的时候啊。是不是这个地方匹配 URL 的时候，它可能有 HTTP、有 HTTPS、有 FTP 啊，对不对？那么我们就使用这个竖斜杠来给它进行这个合并，来给它进行取这个并集的操作啊。好，那么这个地方20啊，表示以什么呢？不是以什么的结尾啊，匹配啊多个那个字符或者啊多个字符串或者那个表达式，对吧？好，来考虑一下啊。好，比如说我们这方啊，你要么是 FTP 对吧？FTP，要么是什么呢？HTTPS 啊，要么FTP 啊，要么是 HTTPS 对吧？好，那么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就可以给它指定一个什么呢？HTTP，这样的话就可以满足条件对吧？来走一下，哎，就可以把这个 HTTP 把它给拉出来了。那么如果你这方给的 HTTPS 也是可以的，对不对？那如果你这个地方给个乱七八糟，这时候的话就匹配不到了啊。哦，当然也可以匹配得到。因为 HTTPS 的话啊，HTTP 这个东西的话，它是已经匹配到了，对不对？这个地方如果你想要给它指定的话，你就可以给它加个什么呢？原括啊，给它加个原括，然后的话你就必须要以这个东西结尾啊，这样的话它就匹配不到，对不对？也就是说必须要以这个里面其中的一项来结尾啊，它这个地方就匹配不到了，对不对？啊，那么如果你把它给删掉啊，这样的话就可以匹配得到了啊，就可以匹配得到了，好吧？好，那么这个竖斜杠哈，就是匹配多个字符啊，匹配多个字符啊，然后的话如果你想将这些东西把它给什么呢？和其他进行组合的话，那么这个地方你就用一个原话把它给括起来，好吧？像之前我们的这个地方，对吧？就是这个里面的这个东西，后面还加了其他东西啊。如果你想要进行组合的话，那么你就把这个几个把它给用原话的给的方式把它给括起来啊，把它给括起来啊。好，那么这个是匹配多个啊，匹配多个啊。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讲一下那个什么呢？贪婪模式与这个非贪婪模式啊，也是非常简单啊。非贪婪模式，对吧？什么叫做贪婪模式？什么叫做非贪婪模式呢？我们这边来跟大家举个例子哈，比如说这个地方是0123456啊，然后这个地方是那个什么呢？这个地方
我们写一个啊，写一个那个反斜杠 D 加，反斜杠 D 加的话，它是不是匹配的是那个一个或者是多个字符啊？对不对？那么你这样写一个反斜杠加，匹配这个里面的字符，它会怎么去匹配？它是不是将这个字符串当中所有的字符全部都把它给匹配出来呀？对不对？那么我们可能加了一下，这样的话是不是零一二三四五六全部都把它给匹配出来了？那么这种模式就叫做什么呢？贪婪模式啊，贪婪模式，贪婪模式的话，它就会尽量的去匹配多的字符啊，尽量的去匹配多的字符，因为你这个后面加的话代表的是任意多个字符嘛，对吧？那么我在这个里面的话啊，我就会尽量的去匹配多的那些满足条件的那个字符，对吧？啊，那么这个的话，默认情况下的话，采用的是那个贪婪模式啊。那么如果你不想让它采用这个贪婪模式，你想让它采用这种非贪婪模式，这个时候的话，你就可以在这个加号后面给它加个问号，给它加个问号的话，它就会去使用那个什么呢？使用那个非贪婪模式了，好吧？那么我们普通的加单一下，这样的话就只会匹配到这个零，对吧？就是非贪婪模式，只会匹配它最小的那个条件，最小的那个条件的话，就是加的最小的那个条件，就是只有一个，对吧？就是只有一个啊，啊，这个就是非贪婪模式啊。那么这个非贪婪模式的话，这个问号哈，你不要放在这个反斜杠 D 的后面啊，你要在这个后面给它加一个什么呢？加号，给它加个加号啊、星号这些东西啊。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非贪婪模式啊。好，那么这里我们再跟大家举一下另外一个例子，好吧？比如说我们这边有个字符串啊，有个字符串是那个什么的，这样一个字符串啊，比如说 H1 标签，对吧？H1 啊，然后这个地方写个什么呢？标题，对吧？标题啊，然后这个我再去匹配我再去匹配什么呢？我想匹配这个间括号当中的这个里面的东西，那么我该怎么去做呢？我们首先的话是知道外面有个间括号，对不对？知道里面这个东西的话，有可能是有很多字符，对吧？有可能是有很多字符，那么这的话我就可以怎么做呢？我就可以写个点，对吧？写个点。点的话代表的是任意的字符，对不对？代表的是任意的字符。然后我再写个加号，代表的是有最少要有一个或多个，对不对？啊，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前面这个 H1 把它给匹配出来了，对不对？那么接下来孔令加锁，对不对？孔令加了一下啊，哎，这样的话是不是它把整个都把它给匹配出来，而并不是按照我刚刚想的这个条件？我刚刚想的话是只需要把前面这部分把它给匹配出来。那么它现在为什么把将整个这个东西全部都把它给匹配出来呢？原理很简单啊，因为我们中间它这个地方采用的是那个什么呢？那个贪婪的模式啊，贪婪模式的话，它就会尽量匹配多的满足条件那个字符啊。那么这个条件的话，它是怎么算的呢？它是将这个东西放成这个东西，对吧？然后它这个地方因为采用的是贪婪模式，所以的话它就会将整个这部分，这个地方是不是都满足这个条件啊？对，那么的话，它就会将这一部分都把它给识别为这一部分啊，然后后面这一部分再把它给识别为这部分，那么采用的就是那个贪婪模式啊。那么如果我们想让它只取前面这部分呢，我们就可以采用那个非贪婪模式啊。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给个问号啊，给个问号的话，它就只会匹配什么呢？只会匹配满足这个条件当中最短的那个啊，最短的那个的话，毫无疑问，是不是就是这个吧？因为你要左右两边都是一个间括号，就只有这一个了，对不对啊？那么我们保存一下，我们加单一下，哎，这样的话就匹配到了这个 H1，对不对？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那个非贪婪模式啊，非贪婪模式，好吧？好，那么讲完这个东西以后啊，接下来的话，我们再跟大家举一下啊，另外一个小案例啊，另外一个小案例啊，另外一个小案例是什么呢？我们现在要匹配一个啊，叫做零到一百之间的一个这样的数字，零到一百之间的一个这样的数字啊，那么我们来写一下啊。零到一百之间的数字的话，哈，注意我这个地方说的是什么呢？说的是数字啊，所以的话你可以出现一二三这些东西都可以，对不对？然后十也可以，但是你不能出现什么呢？不能出现零九、零九这些东西作为一个数字的话，它是不合法的，对不对？哎，这个的话是不允许出现的啊。然后还有什么呢？我们这个地方就举那些上面哈，这个的话是可以出现的啊，有这些对吧？还有一些是不可以出现的，对吧？啊，不可以出现的，不可以出现的是那个零九，对吧？然后的话是那个什么呢？还有是那个101这些东西不能出现，对不对？啊，101这些东西不能出现啊，100可以出现啊，100可以出现，100可以出现啊，然后是99也可以出现啊。那么下面这两个的话是不允许出现的，对不对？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写一下啊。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写一个什么呢？写个那个99啊，然后的话，我们接下来这个地方来写一下这个正则表达式啊。那么我们在写这个正则表达式的时候啊，首先我们确定哈，
这个数字的话，它的第一位的话是绝对不能为零，对不对？绝对不能为零。所以的话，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可以给它用一个我们不能直接使用这个什么呢？反斜杠 d 哈，因为如果我们使用这个反斜杠 d 的话，它代表的是什么呢？代表的是那个代表的是那个是任意的数字，对吧？任意的数字的话，它就有可能出现那个零，对不对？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使用什么呢？使用这个一到九，一到九的话，是不是就可以去掉那个零啊？对不对？好，那么这是第一个哈。好，那么接下来这个数字的话哈，这个数字的话，它现在哈就是只有两种情况啊，哪两种情况呢？第一种情况就是你要么就是只有一位啊，要么就其实有三种情况哈，要么就是有一位，要么就是有两位，要么就是有三位。但是有三位的这一个的话，你是只能为一百，对不对？你不能为101、102这些东西。你如果出现三位的，就只有一个选择，对吧？就只有一个选择啊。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来写一下啊，有三种情况，对吧？一个是那个一位的，比如说一啊，还是两位的，比如说那个34，对吧？啊，或者是99啊，99啊。然后的话，第二个的话是那个什么呢？或者这个地方写个99啊。第三个的话就是100，只有这三种情况，对不对啊？就这三种情况。那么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写的一到九这个东西的话，是不是相当于是满足了第一种条件啊？对不对？好，那么接下来第二种条件的话，是不是后面还需要有一个数字啊？对不对？后面这个数字的话，是不是就没有必要强调它是否为零呢？对不对？后面第二位的话，它就是说零到九都是可以的，对不对？那么我们这边的话就写个反斜杠 d 啊，写个反斜杠 d 啊。而这个反斜杠 d 的话，有可能是可以有，有可能是也是不可以有，对不对？就是这个反斜杠 d 如果没有的话，那么就是使用的是只有一位的，对不对？那么如果这个地方有一个反斜杠的话，有这个反斜杠 d 的话，那么代表的是两位的数字，对不对？那么这时候我们这个反斜杠 d 代表的是什么呢？可有可无，对吧？那么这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给个问号啊？对不对？给个问号的话，代表的是这个东西要么有一个，要么就没有，对不对？那么是这一个啊。好，那么我们现在哈是匹配到的是什么呢？前两位的，对吧？一和99，对不对？那么接下来如果出现三位的那个情况下的话，就只有一百，对不对？那么这时的话，我们就可以什么呢？就可以这个地方给它加个数杠，给个一百。这样的话就是说，你要么就是前面这一个，要么就是后面这一个，对不对？要么就是前面这个，要么就是后面这一个啊。好，那么接下来孔令加锁子量，孔令加来一下，这样的话就可以匹配出来了，对不对？那么如果这个地方匹配的是那个什么呢？一百那么这样也。这样的话，它就只匹配到前面两个哈。因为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哈，为什么它只匹配到前面两个呢？因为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前面一到九再加个反斜杠 d 的话，这种情况下是不是满足一零啊？是不是满足一零啊？满足这个东西的话，它就直接将这个东西把它给取出来了，明白是吧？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不满足这个需求了啊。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哈，就说如果你这个地方出现了一个什么呢？反斜杠 d 问号的话你就必须要有这个东西结尾。明白是吧？比如说你出现的是那个一零，对吧？你被我这个地方匹配到的是不是一零啊？那么你就必须要以这个东西结尾，这样的话是不是就可以避免这种情况啊？来，大家思考一下啊，这个地方我可以加个什么呢？多了发啊，好，这样的话它就匹配到的是一百了因为如果你这边是一到九的话，给个多了发给问号啊。因为我们刚刚，如果你没有写这个 dot for 的话，它就会去将这个东西把它给匹配到前面两位，对不对？那么我现在给它加个 dot for 我给它加个 dot for 的话就是说你要满足这个条件，你满足可以，但是你必须要以这个东西结尾，这样才行。那么100的话就不满足这个条件了，因为100的话它只匹配到前面这两个，它并不是以10结尾的，它后面还有一个零，对不对？所以的话就匹配不到了。那么这是这一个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走一下另外一个，比如说我这个地方后面再加个一，这样的话也是不是匹配到了这个100呀？为什么可以匹配到？它这个地方是不是或者是100的这种情况下，它是不是可以匹配到零一百呀？1100啊，对不对？那么这样的话也是可以匹配到那么我们11001这个东西的话，其实不是一个零到一百之间的数字，对不对？所以这的话我们就应该怎么做呢？我们这的话就在这个后面再给它加一个 dot for，对不对？这样的话我就告诉他。你如果出现100这种情况下的话，你就必须要有100，必须要以100这种方式来结尾像这种情况下的100的方式的话就，就100这种情况下的就不满足需求，对吧？因为100的话，它虽然有，但是不是以100结尾这样的话就不满足需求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政策表达式就相当是已经写完了，对吧？就是零到一百之间然后如果你这个地方哈给个什么呢？给个01这样的话也是匹配不到匹配不到因为01的话，你刚开始这个地方哈，你只能是
那个零，只能是一到九啊。那么这边这个条件下的是没满足，没满足，它就会去使用第二种条件。第二种条件这方呢，也不好意思，这个地方你只能出现一百了，对不对？好，那么这个地方就是匹配零到一百之间的一个这样的数字的正在表示，好吧？可能有点麻烦，对吧？有点麻烦啊，但是仔细去想一想，还是蛮有意思的啊，还是蛮有意思的，好吧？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课程哈，就先讲到这边。同学们在课下里面要多多去练习一下我们这个正则表达式啊，多多去把这些案例去写一下，好吧？这个正则表达式也没有其他的办法，就只能去多写了啊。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这节课程就讲到这个地方，感谢大家。